观众朋友，欢迎您回到娱乐漫谈。介绍房地产的市场，非低利量的 Audrey 孙莫属。Audrey 你好。你好，周恩。今年有一个现象啊，因为最近我又居然啊，应朋友之邀请，连续替他看了几栋 Los Altos 的房子，让我跌破眼镜，房价好贵，并且这么多人在抢。Los Altos 的房子也已经卖到700多万。有的 Los Altos 现在是我们硅谷这边卖的最好的一个城市啊。第一就是 Los Altos， 然后 Mountain View 啊，三里表也卖的不错。Palo Alto 还好，比去年好了很多。Menlo Park 也是比较稳定，然后 Atherton 的高价房现在卖的也不错。哎呦，那我们作为 buyer 的，是不是应该要找那个刚刚复苏的，比如说像 Palo Alto 的这种地方，而避开 very hot 的 city 啊？是，我觉得 Los Altos 实在是太好了，就像你说的，有些房子现在标价5988会卖到700多万，715万。对 ，We are talking about the same house。对，就是那个房子。But it's a beautiful one。是，但是它的房子没有那么大，就是说估价的话，我觉得就不到700万。但是很多人抢的是这个状况下呢。但是综合一句话，还是一个 low inventory 的六月份。对啊，我们可以在荧光面上可以看出来，我们 Palo Alto 的房价从房子的 inventory 从五月到六月减少了许多，所以卖了非常多的房子啊。我们的三里表还是差不多啊。Mountain View、Los Altos、Los Altos Hills、Menlo Park和 Atherton 都没有差的特别特别大，所以我们现在这个 inventory 呢还是保持的非常的稳定。一般来说到七月份八月份，像是暑假的时候，房子的房源应该会减少一点，就是比四月份的房产会减少一点。我以为因为应该会多，因为人家要固定下来要念哪个学校的，一定要在 summer 搬家呀。对，很多买家都喜欢想要暑假买房子，但是很多卖家他们也会忙，就是说小孩子要去 vacation 啊、summer camp 啊，这个更重要。然后很多人也会不在，要修补感情。对，是的。然后我们在硅谷一般来说，春天和秋天是我们的旺季，暑假的时候呢是第三个季节，然后呢冬天就是最不旺的一个季节，所以是这样子分的这个四个季节。我们再回顾一下关于开始于 Mississippi 的那个 lawsuit 的案件，结果就连续的这个反应啊，就变成加州本来说七月一号开始 buyer 就不能够拿 buyer 那份 commission 了，而是要由 buyer 直接跟 buyer 的 agent 来商量，你愿意给我多少钱。那这个日子固定了吗？还是有所变化？现在这个日子已经推到8月17号了。你觉得是为什么？可能很多 agent 都在现在想要说很不喜欢这个大的一个改变，所以很多现在 agent 呢都在想办法说说服，说要给压力啊，说卖家还是需要付买家的佣金，但是其实这真的不 make sense。对，所以我们现在呢就改到8月17号，我们在 MLS 上面呢就没有可以给买家佣金的这一个部分，所以呢卖家也不需要给买家任何的佣金。那当然我们也听说很多 agent 因为他们不是特别喜欢这个大的抗争，对，他们说如果 MLS 不写的话，他们会另外设计一个网站，专门给他们自己的 listing 一个网站，上面他会写他给买家多少佣金。这些 agent 呢还是想要逼着卖家付买家的佣金，所以如果观众朋友想要就是近这几个月卖房子的话，一定要把这个佣金这一方面搞清楚，对，然后选一个非常靠谱的一个 agent。那么如果说，哎，观众朋友，把买家卖家都 switch 到低利量的话，你们在这种有人要抗争有人要保持的情况之下，你们有占什么样的优势？对，我们从2017年就开始我们一个很大的一个改变，就是说如果我们来卖您的房子，所以我作为卖家的 agent， 如果买家也是德阳的话，我们就不会收买家的佣金，所以我们从来不会收双方的佣金。你们早就已经实施了，早就有了，所以先见之明啊。是，现在所以我们从一月份开始就把买家的佣金降了很多很多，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50%的
listing， 就是我们从一月份50%的 listing 是买家也是德阳 agent，那就说明卖家一分钱都不会付买家的佣金。那我们所关心的就是房地产的市场，现在到了我们中场要休息的时间，回来以后呢再讲一讲 Summer Splash， 然后同时最近要上市的这些众多的房子，还有两栋全新的，德利昂推出的这个 Summer Splash 今年还是照样的会推出，但是 How does that work 我们也要来了解一下。好的，观众朋友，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继续听德利昂的奥俊孙对于房地产的市场怎么看怎么说，马上回来。